姚安姚安，临洮人，美风雕，同李公姓，有女子字绿娥，燕儿之书，择偶不嫁。母与人曰，门族风采，必如姚某始自之。姚文给妻窥景，己堕之，遂娶绿娥，雅甚亲爱，然以其美也，故疑之，必互相守，不折坠烟。女欲归宁，则以两肘之袍，复亦以出，入于风至，而后持随其后，月宿促与俱归。女心不能善，愤曰，若有丧中曰，其所所所能止耶？姚以故他往，则窘女室中，女亦厌之，似其去，故以他要至门外以疑之。姚见大怒，问所自来，女愤言不知。姚欲疑，似察迷言，一日自外至，前听久之，乃开锁起飞，唯恐其响，悄然掩入，见一男子雕冠卧床上，愤怒，取刀奔入，力斩之。近视则女昼眠未寒，以雕覆面上，大骇，顿足自毁。公翁愤至于官，官收姚，齿金苦谢，姚破产，以具金禄上下，得不死。由此精神迷惘，若有所失，是独坐，见女与然丈夫狭泄榻上，恶之，操刃而往，则每以反坐又见之，怒甚，以刀击榻，袭入断裂，愤然直刃，进榻以伺之，见女面立，视之而笑，素着之，立断其手，即坐，女不移处，而笑如故。夜间灭烛，则闻淫逆之声，谢不可言，日日如是，不复可忍。于是欲其田宅，将补居他所，至夜偷耳学必入，结金而去。自此平无力追，愤恚而死。里人缟葬之，亦使事曰，爱心而杀其舅，忍乎哉？人只知信鬼为利，而不知故鬼之夺其魄也。呜呼！截止而视其履，不亡何待？双引号。